在南加州 Altadena 地区，一只黑熊在火灾后仍藏身在当地居民家中。据 CNN 报道 ，Sami Arbid 在上个月爆发的山火之后返回家中，意外发现一只525磅重的成年雄性黑熊生活在他家下方。据 Arbid 称，这只被当地居民称为 Barry 的黑熊曾多次出现在附近路段，性格温顺。有专家指出，火灾的浓烟并不会把熊吓跑，只要熊找到一个感到安全的地方，就会留在那里。加州鱼类与野生动物部接到求助后，经过24小时的努力，最终使用烤鸡和捕熊陷阱将 Barry 引出及捕获。随后，这只熊被带上 GPS 项圈，并被安全转移至 Angeles 国家森林。天下卫视记者编辑报道。